提到日本，大家脑海里浮现的可能99%都是樱花、寿司，或者是繁华的东京街头。但今天我要跟大家聊的是隐藏在这些精致外壳下的另一个日本。这10个事实可能会彻底颠覆你对这个国家的认知，甚至让很多所谓的日本专家都哑口无言。我们先聊聊第一个让人震惊的事实，那就是日本每年有数万人选择人间蒸发。这不是在说什么灵异事件，而是一个真实存在的社会现象。日语里叫做蒸发。你们可能觉得在现代社会到处都是摄像头，身份证件联网，一个人想躲起来谈何容易。但在日本，这竟然形成了一个完整的产业。这些斯科人汇涌向郊外的达洽，也就是所谓的小别墅。说是别墅，其实很多就是一个带菜园子的木房子。在那里，他们亲手种土豆、摘浆果、采蘑菇。这种回归土地的生活方式是俄罗斯人缓解压力的唯一出口。谈到俄罗斯的科技，我们不能忽略那条世界上最长也最伟大的铁路——西伯利亚大铁路。它全长9289公里，横跨整个欧亚大陆。如果你坐火车从莫斯科出发前往海参崴，你需要在火车上度过整整7天6夜。这不仅仅是一次旅行，这更像是一场修炼。在狭窄的车厢里，你会遇到来自全俄罗斯各地的人，大家分享着彼此的食物和故事。火车穿过连绵不断的针叶林，经过深邃的贝加尔湖。那一刻你会明白，为什么下午就彷彿置身于挪威的峡湾，晚上则可以缩在南极圈附近的木屋里烤火。说到前兆，这就涉及到了第二个冷知识，那就是位于智利北部的阿塔卡马沙漠。这里被公认为是地球上最接近火星的地方，也是全球最前造的非极地地区。在阿塔卡马的某些核心区域，气象记录显示，在那里已经有超过400多年没有下过一滴雨了。这是一个什么概念？意味着自从16世纪以来，那里的土地就没感受过雨水的滋润。那里的泥土呈现出一种诡异的砖红色，地表极度贫瘠，几乎没有任何生命迹象。正是因为这种极端的环境，美国国家航空暨太空总署经常把这里当作测试火星探测器的基地。如果你穿着太空衣，站在认为是世界顶级的，尤其是罗布斯塔咖啡豆，味道非常浓郁。老挝人喝咖啡的方式也很特别，他们喜欢加入大量的炼乳和冰块，甜度非常高。走在老挝的街头，花上几块钱人民币就能买到一袋装在塑胶袋里的冰咖啡，那是炎炎夏日里最极致的享受。第7个冷知识，老挝的僧侣早起化缘，这可能是老挝最庄严、最动人的文化景观。在世界文化遗产城市琅勃拉邦，每天清晨5、6点钟，天还蒙蒙亮，几百名穿着橙色袈裟的僧侣就会排成一长队，安静地走过大街小巷。信徒们会早早地跪在路边，把提前蒸好的糯米饭。让我们一起为这个正在崛起的国家加油，希望它能保持那份纯真，也能收获应有的繁荣。希望每一个来到这里的人都能带着满满的收获和一个关于乌兹别克的崭新印象。这片土地上的每一粒沙子都记录着过去的荣光，每一朵棉花都见证着劳动者的心情，而每一个乌兹别克人的眼神都闪烁着对美好生活的向往。这才是最惊人的真相。当你真正融入当地的生活，你会发现这里的社交节奏与大都市完全不同。在乌兹别克，时间彷彿是可以用来挥霍的，人们可以花几个小时在一起喝茶、聊天，讨论的话题从天气到家常，从历史到未来。这种慢节奏的生活，在习惯了高效竞争的现代人眼中，或许日本的水道法规定了51项严格的检测标准，这比矿泉水的标准还要高。但你可能不知道，日本很多地方的自来水其实是从深层地下水或者高山雪水引过来的。比如在东京，虽然是一座钢筋混凝土森林，但他们的供水系统每年要进行数十万次的检测。而且日本的排水系统同样变态，在埼玉现有一座地下神殿，那是世界上最大的地下排水系统。因为日本多雨，为了防止城市内涝，他们在地下50米处挖了一个巨大的蓄水池，规模大到可以塞下几架大型客机。这就是日本人对基础设施建设的执念，所有的钱都花在了看不见的地方。很多攻略里会写，尼泊尔人虽然穷，但他们拥有全世界最灿烂的笑容，他们的眼神是干净的。我承认，在偏远的山村确实存在善良和单纯，但在旅游商业区，那种淳朴早已被磨灭的只剩下精明。在加德满都的泰米尔区，你每走一步都会被各种小贩、药材商、所谓的修行者包围。他们会用蹩脚的中文叫你朋友，然后转头就在那件号称手工制作的羊绒衫上翻了5倍的价格卖给你。
那种无孔不入的索取和算计会让你感到疲惫不堪，甚至连那些披着红袍浑身涂满油彩的苦行僧，很多也只是职业演员。你一旦对着他们按下快门，他们下一秒就会伸出手向你要钱，脸上的神圣感瞬间切换成冷漠。对病魔时，只能求助于喇嘛的祈祷和传统草药。在现代医学光芒照不到的地方，死亡依然是那么随便和平凡。第14是旅游业的排外性和阶级性。不单实行高价值、低产量的旅游政策，每名游客每天必须支付$200以上的规费。这项政策表面上是为了保护环境，实际上是建立了一道金钱围墙，只允许富裕的西方人进入。这种精英主义的旅游模式，让不丹成了一个昂贵的成人主题公园。普通的不丹国民被要求在游客面前展示最完美、最传统的一面，他们成了景点的一部分，而不是旅游收益的真正分享者。旅游收入大多流向药，它只是一面镜子，照出的是你内心的虚荣和社会的残酷。当地的水质极差，如果你直接饮用当地的自来水，哪怕是烧开了，也很可能让你腹泻到脱水。在那种缺医少药的高海拔地区，一场小小的感冒都可能演变成致命的肺水肿。这些旅游博主会告诉你吗？他们只会告诉你，在海拔5000米的雪山下喝咖啡有多酷。他们不会告诉你，为了那一杯热咖啡，背后的挑夫要付出多大的体力代价。也不会告诉你，如果你在那里倒下，救援直升机的费用可能是你半年的工资，而且还不一定能及时飞过来。再看看那些被遗忘的历史，2015年那场大地震给这个国家留下了难以磨灭的伤痕。虽然现在很多在织机前一针一线地编织着复杂的花纹，他说每一张毯子都有他自己的生命，每一道工序都不能马虎。这种匠人精神在物欲横流的今天显得尤为珍贵。在乌兹别克，你随处可见这种对传统技艺的坚守，这不是为了表演给游客看，而是他们生活的一部分，是他们与祖先对话的方式。有人可能会说，乌兹别克的官僚主义依然严重。没错，在办理某些手续或者过关的时候，你依然能感受到那种旧时代的影子。那种低效率和繁琐确实会让人感到愤怒，但这也是真相的一部分。一个庞大的国家机器在转向时，难免会有齿轮。提到日本，大家脑海里浮现的可能99%都是樱花、寿司，或者是繁华的东京街头。但今天我要跟大家聊的是隐藏在这些精致外壳下的另一个日本。这10个事实可能会彻底颠覆你对这个国家的认知，甚至让很多所谓的日本专家都哑口无言。我们先聊聊第一个让人震惊的事实，那就是日本每年有数万人选择人间蒸发。这不是在说什么灵异事件，而是一个真实存在的社会现象。日语里叫做蒸发。你们可能觉得在现代社会到处都是摄像头，身份证件联网，一个人想躲起来谈何容易。但在日本，这竟然形成了一个完整的产业。这些斯科人会涌向郊外的达洽，也就是